个触发的一个东西，如果把它插进去，肯定会是触发到里面的音效的。来，我们把它放到喇叭里面，让大家享受一下从第一时间听到这个盗版的音效。怎么没有音效呀？And Ultraman, shine, come on! 是什么狗叫东西呀？S 奥特曼都整出来了，那这个东西那就是完全没有用啊，它是插不插都是